然后守节，所以要保洁。保洁，所以好想念他。然后当主耶稣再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站立在他面前站立住。然后我在诗篇119篇第9节有写：少年人用什么洁净他呢？行为呢，就是要遵行你的话，神的话，就是我们要常读圣经，要常常祷告。然后我们这边的彼得前书第2章第9节有写到：唯有你们是被拣选的族类，是君尊的祭司，是圣洁的国度，是属神的子民。就叫你们宣扬那召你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。所以我们是属于他的，所以我们要成为，就是要做出基督徒的样式。所以我们要随时帮助别人，带领大家来到神的面前，那瞻仰他的荣美，接受他的恩典。我们要保持，我们真的要把握随时就是服侍的机会，或者是带人家来读经。好，以上。那我们就。弟兄姊妹午安。午安。刚刚小夏已经将大概的过程跟大家分享了哈，就是其实我们最后在那个彼得前书2章第9节，就是我们丰裕族的族，对不对？我们是被拣选的族类。那被拣选族类有3个条件，第一就是神拣选你，第二你会成为圣洁的，对吧？子民，还有就是金尊的祭司的国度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是在旧约里面呢，就是出埃及记19章跟大家分享一下哈。西乃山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何烈山，所以2个山是一样的。因为以色列的有2个地方的山呢，我们都有认识，一个是西乃山，西乃山主要是颁布什么律法，律法是先有要求，再给你应许，你不做什么，这是个要求，你后面给你什么，这是个应许。所以律法都是先要求你，你不要迟到，你不要早退，你就会得到全勤奖，对不对？先有要求，再给你应许。那新约里面恩典就刚刚相反，恩典是先给你什么应许，你信耶稣得到永生，你就再要求你来跟随耶稣，来学习耶稣。所以很多旧约跟新约，很多人以为说2神不一样，其实都一样，应许跟要求都是平行的，有的是先，有的是后。其实旧约比较好做，新约比较困难。也先给你，然后再要求你，那个要求比旧约还要严格。旧约里面的要求，表示自己很干净，洗个衣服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那新约不一样，你的心思意念都要什么？要洁净。洗个衣服很容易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去洗衣店洗一下便宜。对不对？里面怎么想没有人知道。那新约不是，新约什么？我们要心思意念都要洁净。而且主耶稣讲句话说：“你们要圣洁，跟谁一样啊？跟父神一样。我们圣洁如父神一样圣洁。你说我们做不做得到？做不到。对不对？做不到。那为什么做不到的东西神要求我们？很多人都问这个问题，对不对？我们做不到，神为什么要求我们？会做到，尽量做。好的，还有呢，对，尽量做很好，尽量做。还有呢，有个目标，对，有目标很好。还有，这个是罗马书里面讲的真理。神颁布一个命令，神的要求是这么高，但是没有人做得到，表示所有人都在这个命令之下。现在了解吗？就是所有人都在这个命令之下，所以没有一个人能够骄傲，对不对？你做不到，我也做不到。我们是尽量做，所以小大家怎么样讲好，我有目标，对不对？什么叫尽量做啊？这做不到不是不做，对不对？那不做就是弃权嘛。像我们考试一样，我们要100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可能每次做得到，那我们怎么尽量做？对不对？你们完全做不到了，不要做了，你就自暴自弃，对不对？所以做不到要尽量做，但是100是我们的目标嘛，对不对？有方向嘛，所以我们的方向也不要立得太低嘛，对不对？你看学生方向，我60分就够了，但这种学生大概不太会有进步了，对不对？他也考不到什么。你做事情也一样啊，你读经也是一样，你服事业上，我50分就够了，你的标准就这么低嘛，对不对？你稍微懒一下就变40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有高的标准，而且是神拣选我们成为圣洁的国民，
祭祀的国度，对不对？我们有这个想法。所以19章呢，就讲到他在西乃山一共留了多少时间啊？对不对？刚刚小张对分析很好，对不对？10个月在做什么？颁布律法，还有呢，恢复，还有呢，他们还做件大坏事，金牛犊，对不对？他们颁布律法下来以后，因为时间就上去太长了，40天，亚伦不知道，以为发生什么事情，他们就要他做一个金牛犊。百姓一直怂恿他，说领袖没有站稳，整个百姓就跌了。如果亚伦说不，这个事情就不会发生。所以领袖很重要，对不对？领袖很重要，所以他没有坚持，所以那边下来，摩西下来以后发现这个事情，免得他再一次将石板打碎，对不对？免得神再呼召他上去。所以整本圣经里面，摩西最少上西乃山4次有记载的。第一次是在出埃及记第3章，对不对？他牧羊嘛，走到河烈山上面，对不对？看到焚了毁的荆棘，对不对？神跟他说话，让你的鞋子脱下来。为什么脱鞋子？所有东西都是一个预表，就告诉你，不是脱了鞋子以后就干净的意思。好，有人香港脚的，有鞋子比较安全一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去办公室，我的办公室里面以前都脱鞋子，对不对？这不对的，公众场所不能脱鞋子，脱了鞋子也很够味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一上去我全部改掉，就是可以穿鞋子。那你说我要脱怎么办？脱吧，脱在哪里怎么办？对不对？不能抬你的脚，对不对？这个都是爱嘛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不要你要就脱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脱鞋子不是说脱了鞋子就一定干净，意思是什么？就是这个圣洁的代表，不是说洗了衣服你就干净，其实代表告诉你神是一个洁净的神，是一个圣洁的神。所以读旧约的圣经，你不能用字面去解释一个东西，否则你会解释不出来。所以第一次上西乃山就是出埃及记第3章，第二次就是19章，对不对？第3次就在24章，啊，第4次就在34章，很好记，3、19、24、34，所以人事是第5，就是数字记一记，其实你就抓住一个秘诀，它的秘诀。19章讲到一个经节，就4节、5节、6节是最重要的经节。好，刚刚小夏改的名字很好，语音展翅，对不对？开始，对不对？神就到我们身上，小鹰一样，背在他的翅膀里面，让他归回，带到神的面前。在旧约不是以色列人去寻找神，是谁去寻找神？是神去寻找人。今天我们也是一样，不是神，我们去寻找神。你有没有人说，哎，请问哪里有基督教聚会的？我要来受洗，没这种人。我们都是跟他讲拜托他，你是我们大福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例外的例外，就是神的大福，对不对？大部分都是又拉又拖又骗，对不对？想尽办法让带到神面前来，是神寻找我们，对，都是神在寻找。所以这边第4章告诉以色列人，因为我们知道出埃及记前面讲到怎么离开埃及，神施行神迹奇事，将他带到耶稣面前来，引导过了红海，进到了迦南地的时候，百姓有很多的困难，没得吃，没得喝，对不对？所以神要给他们定一个规则，2个人以上都要定规则，对不对？你1个人出去不用定规则，对不对？门一打开，鞋子就一踢就可以了，2个人就不行了。对不对？2个人有规定，就是鞋子一定要放在哪里，放在好地方，对不对？你的椅子一定要放哪里，2个人以上就要定规则。所以这么多人，神要给他们定一个规则。那定规则之前，神要先宣告一件事情：是我来寻找你们，不是你们来寻找我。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在第5节里面很重要一节，神说：你们若实在听我的吩咐，表示说你们可以不听。若假如你们听或者遵守我的命令，你们就是我的子民，你们权利都是我的。今天也是一样，我们若听神的话，受洗归给神，我们成为神的子民。
权力都是神。那神是我的父亲，是他的就是我。你的下面告诉他们一个概念，你们是圣洁的什么子民，是祭司的什么国度。祭司讲到什么？侍奉，对不对？祭司要侍奉，而且侍奉的对象是谁啊？神。那我们新约，刚才彼得前书，对不对？小孩很好，给我们提个第2章第9节，对不对？我们是被拣选的子类，对不对？我们是圣洁的国民，对不对？我们祭司的国度，说我们要什么？侍奉神，侍奉神，所有侍奉的对象是神。你说没有啊？今天没有看到神啊？我给你们吃便当都侍奉人啊，侍奉人就是侍奉神。因为神说，你侍奉在一个最小的小子身上，就等于坐在谁的身上啊？神的身上。所以你服侍你的丈夫，你是侍奉丈夫还是侍奉神啊？神。你服侍你的姊妹，对不对？你是侍奉姊妹还是侍奉神啊？侍奉神。因为你服侍丈夫会不心不甘，会情不愿，对不对？但你说我是侍奉神，你服侍姊妹也是同样的道理，因为心不甘，情不愿。像我在丰益组的讲习，1个月大概有9到10次，有时候到12次，就是只有丰益组的。然后教会还有培训，还有主日信息，所以1个月讲台下来，大概少的话就是15到16次。那有时到其他教会去服侍。我昨天第一次去树林，我以前树林有很 local 的地方，现在北大树林你们知道那个，那个很漂亮，跟仁爱路一样，旁边的大楼都很高，20-30层楼，对不对？他们那个什么叫北大一个真理堂，有个杨牧师，就是希望我能够跟他们去分享一些。请了我很久，因为我时间是排不出来。昨天有排出时间，我没想到我这么受欢迎。有3个同工跟着我去川生、志龙，还有弟妹。就他们，因为我开车，我载他们过去。因为他们在车上跟我讲说：“长老，我们真的是很惭愧，我们每天听你讲话，都好像不感觉得很珍贵的样子。”他们那边昨天讲完道以后，一直不让我走，讲了3点半。本来我的讲道40分钟，他们的长老说：“已经拜托多讲10分钟。”我说：“多讲没用啊，这有用。”他们真的很可恶。他们第一次见到我，但是他们已经在丰益组有做培训。他们的列车啊，你们上去看他们的列车，那个列车第一班开出去就80几个人。你的到站的是77个人，非常高的标准啊。他们第2班是10月3号开车，已经超过100人，已经超过100人。所以我这次去刚刚好，他们礼拜4跟我讲说他们已经到站，我说到站就发证书，我们的效率也非常好。礼拜4我叫应婷帮我处理这个事情，我们77张的途经列车的证书，2天之内全部弄好。我觉得很好，跟这么好的同工一起工作，对不对？这些同工很厉害，对不对？有命令就执行，神会亲自纪念他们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去开公司将来我一天开公司，你们都是我的股东，我们在赚大钱。因为这么认真的同